第一视角带你体验最冷门的职业主键盘的一天。哎呀，我突然发现我地球 online 好像登错号了呀！我记得我选的初始天赋的时候，明明开挂把经济点满了呀，本想一路躺赢顺利通关，怎么上线一看，经济天赋直接清零，反倒把主键盘天赋拉满了。不管了，开始今日份键盘组装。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前路还有满改物挺，金的银的全都有，键盘就选满改的物挺。键帽来个蓝色系，再来个个性键帽，浪购定制专属的升学礼包以及黄金护卫，背板选一个蓝色的水波纹，轴体来上一盒磁宇轴黑科技。一切准备就绪，立刻出发去组装。今天订单是来自浙江杭州的杭老板订了一个满改物挺，先来一个全新未拆封的物挺60 V2 PCB 模组，再来个螺丝，给它松筋骨螺丝刀，把这个原线内胆分离，这层小膜也去掉，它就可以放回来。这个是他送的一个数据线啊，就放回去了。接下来将用这一沓生意棉对它进行一个内胆的填充优化。PD 垫是一个开孔的，开孔是为了防止 WSD 断触，因为 WSD 是常用的几个键。护卫 Pro 换一个更牢固的 PCB 卫星轴，用螺丝把这个固定。剩下这些也是放回来的，所有的剩下材料都会原装放回。主打一个我办事您放心，售后更是不用担心啊！专业的客制化团队呢，会有专业的售后服务。检查一下牢不牢固，很完美，紧上痛夹心棉。定位板是一个碳纤维的银色定位板。这是一罐磁力轴 Air， 空体透明，轴心是一个白色的，声音有一点偏脆，然后它是一个单灯位的轴体。来一个外壳选的镂空的 Better 60的一个白色镂空壳。我们现在装一个蓝色的水波纹，然后来一个厚底棉，腰带就一个白色的物挺哦。然后放入内胆，咱们来装一套键帽。这键帽打不开，我已经尝试过了，我的9牛2虎之类的不行，看来他做好了形神俱灭的准备了。这套键帽很好看哦，浅蓝和深蓝的结合，这种樱花的感觉。然后是一个 PPT 键帽，手感蛮好的。USC 来一个个性键帽，也是一个樱花，这不是樱花是雪花。好看的。OK， 今天的帅气键盘就组好了，简约蓝色风格。这边还是可以拼一个爱心键帽的，因为它整体比较简约。我们看一下灯光效果，可以搭配一个好看的航天线。灯效呢也比较简约，是一个白光，然后咱们壁纸是哆啦 A 梦，也是蓝色风格的，好看的。这个个性键帽点缀的恰到好处。我们来听一下声音表现。声音表现呢还是比较闷的，不喜欢太吵的话，可以试试咱们这个磁力轴 Air， 然后它是一个透明的轴体，也比较好搭配不同的键帽。看一下背面这个蓝白不错的军工版，好看吧？镂空壳的话，就 DIY 的可能性更高，这些都可以贴一些字符啊，比如说自己的名字啊之类的哦。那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喽，南青去调试发货喽。